我叫大米，来自英国。我是一名西餐厨师，但我酷爱中国美食。走，我将开启一趟美食之旅。今天我来到平川来寻找一个非常独特的东西，咖啡。我听说在云南的高山上有一个小村落，那里的人世世代代都种着咖啡。我太需要了这一杯咖啡了。嗯，好吃。生活最简单的东西就是最好的东西。好好好好，我即将踏上旅途，前往这神秘的小村落。诸葛亮，我到了。这可快啊。还有啊？没有。我好，成功了。很多人都知道云南是普洱茶的故乡，但是你可能不知道这边还有专门种咖啡的小村呢。这个很神奇，而且对于一个特别爱喝咖啡的人来说，我一定要去看看。为了寻找这咖啡，我必须要先打巴士到平川，然后我要找一位出租车师傅带我上山。朱古拉彝族话叫若可来，弯曲山路的意思。朱古拉是彝族话与法文的结合，意思是人间天堂。我挺担心的，因为我看天气并不是特别好，可能要下雨了，还有到朱克拉的路应该不好走，所以我真的有点担心到不了那个地方了。喂，师傅，你去朱克拉吗？啊，不能去，路太艰巨了。朱克拉你去不去啊？那太难走一样的。太难走，师傅。能带我到朱古拉吗？这里这边天晴啊，这太危险了。唉，没想到居然没有人要带我到朱古拉，我觉得没机会上山了。但就在我要放弃的时候，现在我带你去吧。你带我到朱古拉了？这个摩托车，因为我经常在那边，经常出现，我路比较熟悉。行，那就坐你的车吧。怎么称呼？我姓蔡。哎，蔡哥，坐摩托车，好吧。我才刚认识蔡大哥，但我觉得他已经是我好朋友了。蜿蜒的泥泞小径绕着山峦，勾勒出美丽的景色。这里就像自家后的花园，同时也是去朱格拉唯一的路。这边停干嘛呀？我们到那之前，我们采一点这个青椒吧，就是这些。但是啊。这个可以直接吃吗？这个生吃太麻了。早知道我应该听彩塔哥的话。太厉害了！我都不敢吃。这就是跟吃火锅直接来一杯火锅喝。对，或者是。我老根在那。什么叫老根啊？就是处得比较好的朋友。哎，老根！李老根是蔡大哥的老朋友，他现在在湖边捕鱼，我们要去跟他打个招呼。我们马上就到了，马上就下来了。哇！你看，这就是所谓的寻找美食付出的代价。老根，我回来了。小朋友呢？这也是你的老根啊？这是我老根的儿子。你扔到水里喽！我们来的真是时候，捕完了鱼，马上就煮。好，我们做饭去。看来李老根不只会捕鱼啊，他还会做饭呢。刚捕完的鱼啊，直接炸，再也不能更新鲜了。哦，酱油辣椒啊。全部放了，全都放了，全都放了，好吧，还要放那个花椒呢。
还要放花椒，这个是我刚跟蔡哥摘的，绝对放的了。你确定吗？确定。你这是考验我吗？没有。要难为我吗？没有。哇，这一看样子，肯定要特别辣了。啊，等一下，可能是因为我腿看到了花椒，我腿也麻了。麻了是不是？虽然这道菜看起来简单，但在偏远的山区，只有当地的鱼跑江能捕得到鱼。这给李大哥，小心烫啊！谢谢你啊！咚，快吃呗！嗯，好吃。嗯，我整个身体都麻了。李老根是朱古拉的村民，而且他就在朱古拉种咖啡呢。他说：“我们晚点可以去找他，因为朱古拉快到了。但是，不行，你听，这不对了，没用，是吧？真的什么问题？什么问题？快到朱古拉又出问题了。到朱古拉全是往上吗？还是？”也有往下的吗？这个坡上头就下坡了。哎，大大哥，有没有办法跟他们说一下，就弃骡子了？跟他们商量一下吧。行。运气太好了，他们刚好也是去朱古拉。那这个是要怎么上啊？那我拉着吧。啊！骑摩托车屁股疼，骑骡子是别的东西疼啊！啊！到朱古拉还要多久呢？这里的房子就像一颗颗被散落在山坡上的骰子，坐落在这一片美丽的风景。今天真的有一段时间，我以为我到不了这边了，但是现在呢，我可以说，朱哥啦，我到了。朱哥啦是个沉睡的古老村子，是中国咖啡的故乡。有一些咖啡树甚至超过100岁呢。这里有300多人居住，村民们都非常热情。李老根请我去他家和他一起做饭。家里厨房好大。我们现在要用朱古拉最新鲜的食材来煮李老根最拿手的菜——薄荷排骨。哎，我看到这个薄荷呀，这是你们家种的吗？对，下面就有了。太新鲜了！首先把排骨、盐和酱油混合在一起，酱够了。然后和辣椒一起炒。什么时候放薄荷呢？这个炸好了以后再炸这个薄荷。要就分开炸是吧？对对对。其实西餐里面用的也包括薄荷，我们也是炸着吃，非常好，因为它的叶子也会变脆了。搅拌。啊。我就喜欢这种做薄荷的方法，又香，哦，这太棒了！但是这应该不是普通面粉吧？是玉米面粉。但是我还要学多一样菜，现在可以用手吗？哎，好，我来吧。李姐答应教我做她最喜欢的玉米饼。为什么不是黄的呢？是白皮做的。白品种的玉米。是，嗯。这个祖传的食谱非常简单，只有3个主要材料，玉米粉，再加水和糖就好了。好，李大姐，给你弄一个超新的。嗯。这个李大哥不会介意吧？不会。全是薄荷的味道，因为刚才炸的这个排骨啊，有薄荷的味道，这个玉米饼肯定更香了。上心了。
嗯，外面脆，里面，嗯，好吃啊。嗯，里面特别软，就是像一个永保一样的。有的时候，生活最简单的东西，就是最好的东西。终于开饭了，我们一起享用晚餐。蔡大哥把摩托车拿去修，差一点没赶上晚餐。除了他，李老根也请了一些特别的朋友。这是我们郑老师。郑老师，郑老师好，你好，老师好，老师好，李涛，这是你的老师吗？是。是你的老师吗？是。哇，太好了，你们俩一起吃饭，有老师有学生。换一点。郑老师在村里教书，其实我也想教学生做饭。你们学校也教学生做菜吗？没有，他们也太小了。其实小朋友们做饭没有什么太小了，可以从小就开始教。对，嗯，我能不能这几天找个时间过去教你的学生做菜吗？可以。李涛，你想学吗？想吗？哦，他想吃。你的学校近吗？我的学校很近，能再过去两分钟就到了。走多少？一点。这么一点吗？还是这么一点？哦，这么一点就可以到了。如果学生都像李涛一样可爱，那明天的烹饪课肯定很好玩。李老根背了一张床，让我在他家睡一晚。我虽然今天走了很远了，但是呢，一到了这边，人家都特别热情。明天你一大早来一杯咖啡，好好干活。晚安。睡得还可以，不错。啊，起床一杯咖啡，有回家的感觉。早上喝一杯，白天就精神好一点。这个就跟我意大利朋友都一样的，他们就是早餐不喝咖啡，这一天就不能干活了。哦，李大哥，你是从小就喝咖啡吗？对，七八岁开始喝。七八岁就开始喝咖啡啊？嗯。真的？真的。那你儿子呢？我儿子现在就开始喝了。我认识到喝的咖啡比茶还要多的中国人很少。啊，这个很少。不过我们这本来它就产咖啡嘛。嗯，这是长期以来形成习惯。我想知道更多朱古拉的事情，先喝杯咖啡再聊吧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太需要了这一。为什么这个村有喝咖啡的习惯呢？跟这个天主教堂有很大的关联。这所教堂是法国人在1892年盖的，因此法国人也顺便把咖啡豆带到朱古拉来了。怪不得我说这个法国的感觉，就是因为最早就是从法国。谁想得到在这么高的地方，咖啡能长得这么好呢？自从法国人来之后，村子就种咖啡到现在。而且这里的豆子可是世界上最好的阿拉比卡咖啡豆之一。我要煎什么呢？这个，这种。对。这些枯枝不会发果子，所以要把它剪掉。哎，看到了一串咖啡豆。那个是下雪时候冻着的，没用了。哦，就没用了。那就煎掉吧。行啊。雪会把咖啡豆冻坏，影响味道。也让咖啡的果实变少。到底李老根的咖啡长得好不好呢？嘿，这么多咖啡豆啊！很多呀。
李老根的咖啡树已经8年了，今年很快就能采收。那一棵树能做出多少咖啡呢？2-3公斤嘛。哦，然后你家里有多少树呢？有100多棵嘛。那就是200到300公斤的咖啡是吧？可以。在朱古拉，我决定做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，种一棵大米咖啡树。好，太好了，那我们就移树吧。来，在这边挖。好。这个挖多深呀？挖30公分左右吧。好，知道了。好，好，来吧，宝贝儿，祝你生活愉快，早点给我来点咖啡豆，好吗？现在该回学校上课了。Hello，好，老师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一看就知道他们很喜欢我当老师。谢谢。那我是不是有点长得不像老师啊？像不像？现在就是当老师吗？现在就是老师。好。我叫大米。哪儿写的叔叔？好的，谁会做饭呢？我们今天要做的叫煎饼，第一个材料是什么？面粉。面粉，没错。简单的步骤：面粉、鸡蛋、白砂糖。好的，对，翻面，饭，非常好。上面放点香蕉、蜂蜜。嗯，太好吃了。对，好的。哇哇哇哇！对，想不想吃？啊啊，吃哦！太棒了，那么今天我们就结束了，拜拜。我今天特意让他们做煎饼，是因为我从小就可以做了，我觉得小朋友们。就是，需要学这种又简单，又好做的，小配方。我发现他们也学得特别快，而且喜欢我这个西方的配方呢。所以呢，我决定了，在我走之前，我还得再给他们，动手做一个比较有创意的菜。张老师让我为同学们做一个特别的甜点，我马上去准备食材。喂，李大哥。哎。首先，第一个食材就是咖啡。李老根教我做咖啡。首先，我们要把咖啡豆炒好。好快。快一点。好。再把它磨成粉。现在越来越香，就可以闻到这咖啡味儿。但是我不能跟你说话了，我得干活。累，好多炒一点啊。好，行。但在去郑老师家之前，我求你一件事儿呢，我需要来点，核桃、咖啡和蜂蜜。我觉得我在这边喝了太多咖啡了，我有点开始疯了。我给我自己一个特别大的挑战了，我决定了。要用这边的咖啡给小朋友们做一个小惊喜，太好了，谢谢。那你去啊。好，回头见。老师，哎，来了。你辛苦了啊。哎，买好了材料了，有蜂蜜啊，有咖啡啊，这边有鸡蛋，主要是那个迷糊器。迷糊器在里面。哎呦，辛苦了，瑞全呀，你来了，怎么来了呢？他想跟你说。任泉来当我的小助手。今天我想做的是人人都喜欢的咖啡冰淇淋。先打，看，我们要分开蛋黄和蛋清，给变成泡沫了。这道菜有几个步骤，先把蛋黄和蛋清分开来打。啊！需要我帮忙吗？
看来我变成助理了，他变成大厨了。再把它们混合在一起，下一步是做咖啡酱。可以了。咖啡粉加水和糖加热浓缩成酱。你喜欢吃冰淇淋吗？喜欢。喜欢什么口味的？咖啡。你吃过咖啡冰淇淋吗？你骗人。最后我们把核桃和蜂蜜一起炒，到核桃又甜又脆。Yummy 就是好吃。Yummy 就是好吃。现在倒炼乳、牛奶和咖啡，你帮我去拿模具。好的，好。哎呦，核桃和咖啡。哎呦，你又吃一个。冰淇淋快好了，任泉去学校叫他的同学们一起来享用这个甜点。接下来呢，就是一个比较危险的步骤，所以我就让任泉先走。我要用烟火器变魔术，因为这里没有冰箱，我用二氧化碳的灭火器做干冰冷冻冰淇淋，在-78.5度的低温下要非常小心的处理。现在要等瑞泉叫他的朋友们一起来，我就开始变魔术了。帮我帮我开始变魔术了，过来一下，过来一下。阿飞，好的。我不知道同学们有没有吃过冰淇淋，但是我看他们的表情，肯定是喜欢。有没有人喜欢巧克力冰淇淋？我。谁喜欢草莓冰淇淋？咖啡冰淇淋，有没有人喜欢吃垃圾？啊！你们喜欢吃垃圾？忙碌了一天，已经到了一台朱古拉的时候了。这算是我人生第一次，在这么一个小村里待了这么长时间。我是一直在大城市生活了，但是呢，到这边就是。简单生活，吃的也好吃，玩的也特别开心。拜拜。我觉得这几天特别快乐，我也觉得我可以学会这个简单的生活的方式。拜拜。下一集天涯厨王，我就是喜欢做饭的时候就还是嗨一点。我会在米度碰上让我这个西方人害怕的美食，新鲜豆腐，新鲜豆腐。在我全新的冒险路途上，也会认识更多新的朋友，看我如何克服我的恐惧，并向大厨挑战成功。干杯！